哦，16两。小面。怎么你今天嘴也瓢吗？来，漂亮。感谢。硬是要站起吃安一些吧？可以。我怕传出去，别个说我不给挑人在板凳儿了。这样拿灯开给我们给你拿2个嘛。有谢谢没得？对。恁个猛啊！可以讲下规则哈。1斤6两，重庆小面，17分钟之内吃完都算挑战成功。成功对于我们香料重庆小面调料14桶。各位观众，请抽了啊！开始。来吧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来呀，1块钱，小伙子。